由旧有的林务局办公厅舍改建而成的凤林镇地方创生办公室与凤信里里办公室第一、第二期的修缮工程已经接近完工，未来将作为里办公室以及地方文创基地，来提高地方创生文化产业发展的潜力。凤林镇公所争取议员补助款300万元进行凤林镇地方创生办公室第二期更新修缮工程。凤林镇长萧文龙代表会主席林建平来到创生基地园区进行会勘，期待相关工程改善之后能够为凤林镇的文创产业带来新的里程碑。这个地方已经废弃了十几年，那也一直常常新闻给林务局，是不是里面啊我们环境的整理不要影响我们的市容观瞻啊，但是都一直没有好好的妥善来处理。那经过这次我们代表会的建议我们公所从善如流，那先期我们先行林务局之后同意函之后，那我们第一期的工程目前所看到的就是外部跟内部的一个空间的一个整理目前的经费已经向上级申请了500多万啊，但是我们后续还有一些的房舍这个房舍第二期我们公所跟议员这个议长争取了300万目前要做这个工作站的一个办公室的部分，要提供了一个展示中心跟一个老人的共餐的地点啊，但是整个园区算是很大，我们后续还有一个第三期的工程这三期的工程因为有一些废弃的一些银色牵扯到当初的使用建造使用执照所以说在中央的法规方面我们公所还要有所突破之后，那我们希望凤林公所能够将我们这个废弃的一个银色来整理之后来供我们地方的社团来使用那整体上跟我们凤林整体的市容一个连接性这一块不再是我们百姓望而却之的一个重连之地。经过5个月的整修之后也大致接近完成，第一期的客委会环境绿美化500万元，第二期议员补助款300万元厅舍修缮，第三期城镇之星厅舍修缮也将核发，基地面积约2000平方米，预计将会为凤林镇的文创产业基地创造更好的发展平台，让更多元文化深入产业的发展。记者林杰凤林镇采访报道。